可以踢盘腿了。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哒哒哒哒，三哒哒，四哒哒，五哒哒，六哒哒，七哒哒，八哒哒，九哒哒，十哒哒。然后后面这个踢的脚要绷直的，踢到墙，然后再控制一下，然后再下来，一定要绷直了，后面脚也要用力绷直。现在该到踢后腿了，需要脚绷直，膝盖蹬起来，然后屁股夹紧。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八、八，二、八、八，三、八、八。